好，那咱们接着往下走啊。我们说事物，上一节课呢，咱们说到了这个事物呢该怎么样去这个创建啊。我们可以呢，首先先去关闭 auto commit 啊，先去关闭这个自动提交功能。然后呢，我们可以呢将多个这个任务呢放到一组事物当中啊。最后呢，我们用 commit 去提交。那么最终呢，我们会发现，要么这组事物呢同时成功，要么这组事物同时失败。好，那么接下来呢，咱们接着往下走。这节课首先呢，咱们先说一下关于事物的起点和终点。什么时候呢？开启一条事物，什么时候呢？结束一条事物。那么知道了事物什么时候开启，什么时候结束了，我们呢就可以对事物呢有一个简单的一个了解，简单操作了啊。先说事物起点。先说事物起点。那么事物起点呢？刚才咱们说了一个 set auto commit，对吧？set auto commit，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呢去开启一条事物。另外呢，这个事物开启其实呢是很显示的啊，是很显示的。然后再往下走，咱们来看一下还有其他起点。第一个，连接到数据库，并且执行了并且执行了一条 DML 语句连接到数据库，并且执行了一条 DML 语句，这样呢会开启一个事物这样会开启一个事物。然后第二个呢，就是上一个。上一个事物执行结束，上一个事物执行结束，那么又执行了，又执行了一条 DML 语句，又执行了一条 DML 语句，这个呢是事物的起点。总之呢，就是执行 DML，它会自动给你开启一个事物，会自动给你开启一个事物。所以如果你的 auto commit 是开启的，它会自动的把事物呢给你提交了。好，这个是事物的起点。然后呢，事物的终点。事物的终点然后事物呢什么时候结束事物什么时候结束？首先呢就是执行了执行了 commit 执行了 commit 或者 rollback 或者 rollback 语句，执行了 commit 或者 rollback 语句。所以呢，刚才咱们做的，我去在异常里面呢做了一个 rollback， 做了一个回滚。其实呢，这个时候事物已经结束了，事物已经结束了。那么我再往下走的那个 commit 其实是没有任何作用的，因为呢，在 rollback 的时候呢，事物已经结束了，已经结束了。所以从这点来看，从这点来看，那么我们事物呢，我们可以这样去写，我们可以这样去写，我就直接呢把下面这一堆呢给注掉，不要了。这一堆给注掉不要了，这个呢其实就是一个完整的事物了。如果所有的语句都没问题 ，commit 结束事物；如果有一条语句出问题了 ，rollback 也可以结束事物，也可以结束事物好的，那么这个呢是一个事物的一个结束事物的终点 ，commit 或者是 rollback 或者 rollback， 然后接下来再来再来执行了。执行了一条 DDL 语句，执行了一条 DDL 语句，那么这个时候呢，也会此时会自动的提交上一个事物，此时会自动提交上一个事物，因为 DDL 它其实呢是不包含在事物之内的，你可以去试一下，你开启一个事物，然后做一个 DDL rollback， 看看能不能回滚回来，表是不能撤销的。但是加的数据是可以撤销的表是不能撤销的。执行一条 DDL 语句，那么此时呢，上一次的一个事务呢会被这个 commit 会被提交。然后呢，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就是断开断开与数据库的连接断开与数据库连接，此时呢也会自动提交 commit 自动的 commit 会自动的提交事务，这个呢是也是一种结束的一个条件。断开与数据库的连接，然后再来再来，还有一个就是执行了执行了一条 DML 执行了一条 DML 语句，但是这个语句但是这个语句出错了但是这个语句出错了所以此时呢会为这一条语句执行 rollback。
啊，会对这一条语句呢去执行 rollback。比如说咱们没有去关闭这个 auto commit 的时候，如果说你去执行一条错误的语句，首先最直观的体现，程序给你抛异常了。其次，这个语句是不会对数据库里面的数据造成任何的改动的，因为这个时候呢已经 rollback 了，啊，已经 rollback 了，已经回滚了。啊，这个呢是事物的终点，啊，事物的终点。啊，这个呢是我们怎么样去开启事物，怎么样去结束这个事物啊。然后呢，事物的特点。啊，事物的特点。首先第一个，原子性。Atomic。啊，首先第一个原子性 ,Atomic。啊，那么原子性，什么叫原子性呢？我们说一个事物呢是一个整体。啊，一个事物是一个整体。啊，这个整体中的这个语句，要么同时成功，要么同时失败，它们是一个整体，啊，是一个整体。这个呢是一个原子性，啊，原子性。然后呢，一致性。那一致性，什么叫一致性呢？刚才咱们也说过了，一个事物是一个整体，啊，这个事物中的所有的 circle， 所有的语句呢，要么同时成功，要么同时失败。啊，所以呢就衍生出来一致性。如果事物中有某一个任务失败了，啊，如果事物中有某一个任务失败了，则其他所有的修改都会撤回到回滚到修改之前的状态，这个呢叫一致性。如果事物中有一个任务失败了，啊，有一个任务失败了，则已经发生修改的这个或者说已经这样吧，或者这样啊，如果有一个事物失败了，则会将修改之后的啊已经发生修改之后的状态回滚到啊回滚到修改之前的状态啊回滚到修改之前的状态，这个呢叫做一致性啊，这个叫一致性。然后还有一个隔离性，还有一个隔离性啊，隔离性。那么什么叫隔离性呢？就是当有一个事物在操作数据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又来了另外的一个事物来查看数据，那又来另外一个事物来查看数据，就是并发数，并发事物啊，并发事物，并发线程啊，并发事物。所以如果一个事物啊，如果一个事物在查看数据的时候啊，在查看数据的时候查看的要么是另外一个事物啊，另外一个事物修改前的数据啊，要么是修改后的数据。一个事物是一个整体，当一个事物在对一个数据做操作的时候，这个时候呢进来另外一个事物查看了，那么他看到的要么是这个事物中所有的任务修改前的数据，要么是所有的任务修改之后的数据。不会出现说，哎，我这个修改了一半了，还没执行完呢，过来一个事物查看了。那不会出现说看的是改动一半的这个数据，啊，这个叫隔离性，要么查看修改前的，要么查看修改后的，啊，这是一个隔离性啊，隔离性。然后呢，持久性，持久性，啊，某些持久性的事物，啊，某些持久性的事物，对。这个数据库的影响也是持久性的啊，也是持久性的。什么意思呢？事物不能撤销啊，事物不能撤销。什么意思呢？啊，不是说刚才咱们这个 rollback 啊，就是说我一个事物已经 commit 了，已经对这个里面的数据呢造成任何影响了，这个时候呢你想再撤销难，就是把这整体的一个事物已经造成影响了再给它撤销了难。但其实能做吗？能做，那能做。但是呢，这个并不是说违背了这个持久性，而是说呢，做了嵌套事物，做了嵌套事物。我在一个大事物里面嵌套小事物，这个时候呢，某一个小的事物执行结束了，我想把它回滚回来，没关系，可以，因为这个时候回滚是发生在大事物里面的，这个是可以的，啊，持久性，啊，持久性。其实呢，持久性还是比较常见的，比如说。比如说，啊，游戏回荡，
啊，游戏回档，这个呢就是一个回滚，啊。好的，那这个呢是事物的特点，啊，事物的特点，这些呢其实都是一些比较抽象的概念啊，比较抽象的概念，这些概念呢大家简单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